猫抓兔子手拿棒教程，一起学习吧。球嘴处留长点备用。5指的单炮，2指的单炮扭4个，拉着节点绕在一起，再扭2指的单炮4个，按压着翻过去，再扭4指的单炮绕回去，拉紧球皮绕在一起，从里面塞出吸起来。按压着一边2个一组，翻转2圈，球嘴也需留长一点。2指的单炮，球皮拉紧压在节点的位置，然后边转边绕成耳结，这样球嘴正好留在中间处。拉着球嘴从2个单炮中间穿上去，拉紧从正中间绕回双耳结上，调整位置包1圈。手柄大概留8到10指都可以。扭2指的双耳结，压着再扭1个耳结，4指的双单炮，从里面拉出来，杆去到中间的位置，扭3指的双单炮是兔子耳朵，边杆气边绕，和原来的球皮系在一起。1指半的耳结扭3个，前面是小手，还有一个是小尾巴，可爱的兔子猫爪手拿棒就完成了。